所以呢，以后去相亲不要带身份证，带这一张考试及格证书啊。有时候呢，李志美说啊，带这一张出去哈。啊，志美说啊，太现实，没有关系，带大东海这一张奖状，把它缩小，带出去，有没有？真的我考上啊，对不对？啊，所以呢，这张奖状还可以这种用途，相亲用的啊。那这个我们考上呢，每年啊都会来这里聚餐，而且呢，我们要拍一张团体照。这张团体照呢，有什么功能？第一个就是20年后给孙儿看，第一天当官的祖父跟祖母可以鼓励他18岁就来考试，考出等考啊，对不对？所以呢，这一张是什么？留念用的。再来呢，第二种用途，这一张做什么用啊？我们呢，将来升官用的，因为我们现场呢。有一些帅哥美女呢，在20年后会选上副总统跟总统。这一张团体照告诉他，我在大东海对不对？跟你同一起的呢，对不对？有没有机会给我拉一把？刚好部长的缺，马上补部长的缺。所以呢，这张团体照可以留念用，可以升官用。现在我们的摄影师要帮我们摄影现在我们呢开始行动记得行动越快的呢这个升官越快。好，谢谢。再往后退一点，不就往旁边再丢一旁哦。请看这里好来。好，朋友们看这里挺凶来，大家笑一笑看这里来好来，再一次嘿，来，好，大家笑一笑看这里来，好。多照一次好来，请大家头外收大好来看这里，头不要抬太高看这里来，好，谢谢，来好，等一下，我们手举起来一张好不好？好，今天是我们来手起来验一下来举掉来，来，好，看这里来，对，好，多照一次，好，来看这里来，大家不要动来，准备看这里来，看这里，好来看多照一次来，每个人看这里来，笑一笑来，大家笑一笑来，看这里，好，谢谢。小弟在这，干嘛？总理有名片嘛？跟老师换一下，名片啊，有啊无？然后不干我来这个，你看我看到，我的大儿子的，拿贵店的名片嘛。还有小朋友们的长者，你的来了没有？你的来了，进。潘同学，爸爸找你啊！敬老师一杯哈，老师好，老师好，对，我看到这侪人拍摄系啊，你无忙啦？你到呢？过来啊，过来，离太远了。
哎，那个必须的。哎，这好，年龄那么轻，那么小孩子那么大啊。所以4等标准学电子的。哦，对啊，所以电子怎么跟没关系？完全没，真很厉害，这我准备很久了。我们现在老师陈老师这个对答，那我个人非常的高兴。那这个就验证了什么呢？我们这个考这个国家考试不一定是要以本科系为必要其实就是在你自己个人的读书方法，还有补习班所能够提供的一个服务方式那我想今天就是在这2个要件都符合的情况之下那我们这次的考试才能够有这么好的一个佳绩那当然呢，也在这边希望各位这个帮我们补习班多多宣传一下因为不动产这个领域呢，在社会上广为流传那大家如果问不动产给地震要到哪边去呢？请各位就是勇敢大，比如说考一下估价师的，考一下地震师的经纪人这个在到时候比如说我们2个一起来竞争要升科长那我们的资历都一样，那我们2个都是硕士，那这个时候就会针对你的另外的资历再去做加分的动作。所以如果你这相关的证照有能够取得的话，对你一定会有帮助这是对3等同学的一个建议那如果4等跟5等，的确你一定要有一个想法，就是我一定要考上3等。那这个时候呢，强烈建议你不要听一些我这么说可能有点不客气就有一些学校老师他可能会跟你讲说，赶快再去念一下硕士念一下博士等等我觉得这一方面你一定要务实一点你应该要先把3等考上再说。你与其花那个时间，你不如先去考上3等考试。所以这个时候你选单位大概就有几点要去注意。第一个就是说，你那个单位一定要尽量挑2个单位。然后再来，或者是要离家近的单位，但是更重要的要离补习班近的单位因为也许你是参加我们大东南的这个永久免费保证班那你要考虑到说你到时候要回补习班去享受这些资源的时候，怎么样你的这个时程是最方便的所以你的选填单位的方向，第一个就是要挑能够让你有充裕的时间能够再做准备所以这是4等跟5等我给你的建议。那再来呢，就是以我们这次的开缺来看有一些是在市政府县市政府有一些是在地震事务所。我们地震单位的这个工作大概会有3种分发的方向，一个是登记课如果以地震事务所来讲，一个是登记课，那一个是地价课，一个是利用课分成这3个那各位登记课呢，就是我们到地震事务所之后，会跟人民直接在柜台做接触的这个单位，所以就办一些土地的买卖移转赠与交换继承等等之类的所以一天到晚你会接到很多这个人民的一些询问的案件，会很烦。而且说实在的你在工作的时候你要摸鱼的机会很少，因为你的电脑屏幕是全国的人民都看得到的。因为你只要稍微摸鱼，人家一拍，那些记者很讨厌的。请问你为什么要摸鱼？有没有？废话，谁不想摸鱼对不对？问你这个问题那所以公务员往往被人家放大做解释，我觉得这是非常不公平的我们平常在私人单位上班，你会不会想稍微上个网？一定会嘛，这人之常情嘛。可是你当公司，你上网被人家抓到看看，马上被人家说了不能听了所以登记跟它有这样子的缺点，因为你所做的事情，你的桌面、你的电脑屏幕是大家都看得到的，所以你必须要特别小心，匪谍随时就在你身边那不过登记课有个好处，因为登记课它所接触的法律非常的多，对你未来在网上念书或者是这个在一些实务的发展是非常有帮助因为你每天会接触到很多的案件。不过这个你自己就要去评量你是要先沉潜下来，有时间读书就好。还是一开始就要接触这个登记的这个法律的问题，让你自己提升。我的建议是认为先躲开因为真的是太麻烦了。那地价课这个单位我觉得还不错，地价这个单位最近这几年他的工作也越来越多，不过它有个好处就是它比较不像登记课，它会直接面对群众，因为它的这个办公室通常都是在2楼或者是在1楼的比较后面一点，所以群众不会直接去遇到你那因此呢，有一些那个长官交办的工作，你只要能够交得出来那你什么时候交那个都无所谓。像我以前待地价课的时候我就会尽量找时间要出去要查看那个实力。那坦白说了，我大概下午2点签出去，然后大概5点才回来。那这个地价实力收集完之后没地方去那就跑去一个树下躺在那边睡一下午觉。这个要提醒旁边的助理，因为每个人都会配合助理提醒你要赶快回来就打卡这样子所以你每一个礼拜几乎都至少有1-2次迁出的机会。所以以男生来讲，我觉得这个单位还不错，因为会比较灵活一点那所以还有另外一个叫地用，地用是有关土地使用的奠定，也是一样会有常常出去的机会所
所以如果你要准备再继续往上考试的话，我觉得登记课尽量下去必要。那地价跟利用，我觉得是一个不错的。所以你现在拿到那个缺的这个名额之后，你就可以打电话去问，你不用去问那个单位说你们单位好不好单，每个单位都会告诉你这里是天堂。等到你去的时候才发觉原来是地狱，没错。所以你应该是问他说，你们这次的出缺是哪一个单位？是地价的，还是登记的，还是利用？然后你用我刚刚跟你讲这个原则下，自己下去做一个评论，选离家里近的，离补习班近的，然后如果还要再往上考试的话，尽量去选一个不用直接面对群众的单位，就是针对公务看有这样子的建议。那如果你是证照的，这次是经纪人，强烈建议一定要在你的地震师一起考级的在目前不动产的实务上，这2张是基本配备，一定是基本配备所以你的名片打出去，至少有这个双照合一的话在跟人家的这个洽谈过程当中，人家对你会比较尊重那当然，如果行有余力呢，建议你再往上挑战估价师像我自己，我本身目前是所有的证照都合一了公职的还有这个一般的证照都有，所以我们一般出去在跟人家洽谈，遇到建筑师、律师、会计师，我们是跟他平起平坐的。那所以客户相对对你有一定程度的信任，那种在不动产交易上的那种感觉，真的是 very good， 真的是非常棒也会有那种专业人士受到尊崇的一个感觉所以如果你是证照考试的人，强烈建议你再多收集一下，至少地震师跟经纪人要双照合一然后在这方面的这个历练上面如果你完全没有经验的，建议你可以先去中介公司稍微待一下。如果你是走实务界的，先去中介公司稍微待一下大概你播个差不多1年左右，就可以稍微了解一下人家整个中介公司操作的方式。那未来你就可以自己去考虑，看你是要自己出来开业还是要继续再往这个比较大间，还是怎样的合作方式基本上我蛮多学生都是以双照的方式，就是代书事务所跟中介公司2个这样搭配，然后以地区性的经营方式来做，每个月收入至少都在20-30万以上。那用地区扎根的方式这样下去经营，不用去跟人家大公司这样下去抢。那当然前提是你要有这方面的经验跟能耐，还有你这方面的专业知识。好 ，OK， 我就先简短跟各位报告这边，谢谢各位。我不知道陈老师上课有没有讲？陈老师曾经是高考第1名，你们知不知道？他是在高雄市政府上班，后来呢，跟里面一个职员发生一些情感的纠纷。他是真的好像高考第1名所以呢，在这边他讲的说他有实务的经验是对的。我们也很高兴大陆派有陈老师，他可以在这个地震方面然后带领大家来突破这个考试的关卡。大概今年的地震2/3考上是他的学生所以我们叫他状元老师我是状元老师的朋友这样好不好那我们再吃一下然后吃一下当然很重要，等下会听到很多事情，但你要专心听因为等下就是我们张启明老师会讲到一些法规的东西，比如说你要怎么选单位。各位，如果你考上高考你考上3等你会发现你的薪水领的是4等，你会觉得怎么样？你会觉得不可思议嘛？就是你没有听张启明的演讲，因为你占的缺是什么？4等的缺，所以要特别小心就说，我考上3等怎么我的待遇是4等呢？这个等一下就要小心一点好，那我们让麦克风安静一下，请张老师再吃一下，我们再报告。OK。